大家好，我是小强。想不发财的人啊，你看在这边深山老林里面，我们又找到一窝虎头蜂，徒步5个小时才走过来，应该是个大货啊。我们一起去看一下。徒步5个多小时爬上来啊！今天搞累了，兄弟们，搞得太累了，估计下山都要天黑。走，我们去看一下，出发。来，到了啊，到了，等一下。哎呦，来看看这堆土，哦，是个半明朝哦。半明朝，来，光刨直接看得到哦，还可以哦，这个还可以吧？收工。哎，起来了，起床喽，尿尿喽。昨天把那个视频火了，然后我们的老货一下就不够卖了，所以今天又来收一点。出来喽，出来喽！看收获猛不猛啊？等一下啊，这个泥感觉不是很多，估计不是很大啊。看这个有没有时间啊？有没有时间？我估计够呛。出了，开始出了，开始收工。来，出的挺快的啊。出的挺快的。先把周边清理一下。清理一下啊！来，清理干净。来看出风，现在才刚刚开始出风啊！起床喽，起床喽！这位老蜂不是特别多啊。我们早上6点多钟就开始找，追了几个小时才定位，然后我们走上来走了5个小时，我靠！今天只顾找这一窝了。今天搞得太累了。下次估计天也黑了。对，今天搞得太累了。没什么风嘞。用脚踩它，堵住了，洞口都堵住了，怎么出？出来了，来了，我们刚才堵住了。来找到，哎，来看出风，看到没有？开始出风啊，还是挺多老蜂的。刚刚不出风是因为洞口堵了。哎，相当不错。我要推刷这个挖起来应该挺快。看看能不能3分钟解决战斗啊！来，继续敲。起来没有昨天的强哦。没有昨天那个大。没有10斤啊，兄弟们，这窝估计没有10斤。看老蜂的量都不多。那个我们等一下会流亡的。对，因为在这个深山老林里面安全的很啊。嗯。好，可以了。没什么风出了啊，没什么风出了，看到没有？洞口已经没风出了，马上开搞。来，准备开盘了。没风出了洞口，开挖，直接开挖，3分钟内解决战斗啊！哦，我就在这里。来，这里石头太多了。石头太多了。这个石头上。这石头上，来看一下，咦呀，里面很空啊，里面很空，还说没什么风的，风还挺多的啊，风还是挺多的。我们准备出货啊，看看我们的速度，来，哦，大不大？看到全貌了。看到全貌了，看一下，哎，看到没有？蜂巢，这个虎头蜂大不大颗啊？我抓一个给你们看一下，来啊，2只，这就是金黄虎头蜂啊，金黄，金色的黄，它毒液看到没有？上面还有，挺大，准备上货啊！这是金黄虎头蜂啊，不是其他的蜂，在地里的啊，很大一个啊，准备出货。准备出货。来，喂，出货，哎，出货，来，还不错啊。下去。
搞定5、6斤。称一下看有多重啊？一会儿去称一下看有多重，看今天的收获值不值得啊？深山老林我们就不撒药啊，不撒药了，留起来。尽量的少杀生啊。把网留起来啊，因为这也不影响任何人的生活，也离外面的居民也特别远，所以说我们就不打药了，让它继续在这里繁衍。好，留一柄啊。这些我们就给它留起来了。嗯，有蜂王在上面啊。OK， 把蜂王放进去。兄弟们，这个就是蜂王了啊，相当的漂亮啊，黑的啊，咦，还撒尿，还喷毒。我们把蜂王放回洞啊，来，嘿，嘿，把蜂王放回洞啊，让它继续在这里繁衍生息啊。好，回去了，兄弟们，我们先下山了，没点赞的点点赞啊。哎，亏大了，亏大了！今天兄弟们，不行啊，这一窝6斤3两啊，6斤4两，这里就是个600来块钱。老蜂也不多啊，老蜂可能收了个200只吧，200只，400来块，1000把块吧，这窝今天就不行了。哎，收工。